有8到9级左右强阵风发生的机会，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随之增大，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降雨的现况上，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雷达回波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下午午后雷阵雨的趋势呢，已经渐渐的在减弱了，取而代之的是台风逐渐接近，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地区呢，开始受到台风外围环流雨带的影响。另外，中南部地区的雨势呢，虽然比较明显的减小，但是受到西南风的影响，陆陆续续在中南部地区呢，还是有降雨的机会。因此，接下来的雨量呢，我们就由雨量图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可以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呢，受到台风逐渐接近的影响，可以看到北部跟南部地区的雨势呢，是陆陆续续都会有下雨的情况。到了明天白天之后，这样的状况会更加的明显。所以目前为止呢，我们就对以下的地区发出大雨特报。目前大雨特报的范围呢，包括了双北以及桃园。在南部的南高屏地区呢，也是在我们大雨特报的范围之内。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多加的留意。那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开始呢，因为适逢大潮所以在沿海地区排水是比较不容易的。那特别提醒低洼沿海地区的朋友们，在雨势比较大的时候，还是要慎防积淹水的状况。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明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背风沉降影响，在东南部地区呢是有焚风发生的几率的。那请我们东南部地区的农民朋友们一定要特别注意焚风的现象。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请问各位记者朋友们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台风的走法，我们有，对不起，我们从动态上可以看到，台风的走法是掠过西北的近海跟典型的西北台，所谓典型西北台是指在澎嘉屿跟台湾之间通过，那这样的几率上来讲的话是比较低的，而且这个台风在所谓的西南象限这边的风力是比较弱的。那如果用西北台来称呼它的话，其实怕会有过度预报的这样的看法，这样。是，明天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大概在明天的清晨开始到明天的白天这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其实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以风力上来看明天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还有绿岛、兰屿跟马祖的风力上来讲是比较强的。那比较强的风力呢，也会比较出现在沿海地区这一带。那比较内陆地区的影响上来讲是比较小的。那主要的原因也就是在台风的西南象限呢，它的风力上是比较弱的。那另外的话要注意的是，虽然说台风其实并不是风力上来讲并不是太强，但是还是要注意它的环流呢，还是可能为我们的北台湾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另外的话，西南部地区也就是南台湾的地方呢，也是不能忽略台风北上之后，南台湾地区的雨势呢，反而会逐渐的增加，这点也要请南部地区的朋友们多加的留意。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如果没有的话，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发生的机会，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随之增大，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降雨的现况上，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雷达回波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下午午后雷阵雨的趋势呢，已经渐渐的在减弱了，取而代之的是台风逐渐接近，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地区呢，开始受到台风外围环流雨带的影响。另外，中南部地区的雨势呢，虽然比较明显的减小，但是受到西南风的影响，陆陆续续在中南部地区呢，还是有降雨的机会。因此，接下来的雨量呢，我们就由雨量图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可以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呢，受到台风逐渐接近的影响，可以看到北部跟
南部地区的雨势呢，是陆陆续续都会有下雨的情况。那到了明天白天之后，这样的状况会更加的明显。所以目前为止呢，我们就对以下的地区发出大雨特报。目前大雨特报的范围呢，包括了双北以及桃园，在南部的南高屏地区呢，也是在我们大雨特报的范围之内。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多加的留意。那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开始呢，因为适逢大潮所以在沿海地区排水是比较不容易的。那特别提醒低洼沿海地区的朋友们，在雨势比较大的时候，还是要慎防积淹水的状况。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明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背风沉降影响，在东南部地区呢是有焚风发生的几率的。那请我们东南部地区的农民朋友们一定要特别注意焚风的现象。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请问各位记者朋友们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台风的走法，我们有，对不起，我们从动态上可以看到，台风的走法是掠过西北的近海跟典型的西北台，所谓典型西北台是指在澎嘉屿跟台湾之间通过，那这样的几率上来讲的话是比较低的，而且这个台风在所谓的西南象限这边的风力是比较弱的。那如果用西北台来称呼它的话，其实怕会有过度预报的这样的看法，这样。是。明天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大概在明天的清晨开始到明天的白天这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其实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以风力上来看明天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还有绿岛、兰屿跟马祖的风力上来讲是比较强的。那比较强的风力呢，也会比较出现在沿海地区这一带。那比较内陆地区的影响上来讲是比较小的。那主要的原因也就是在台风的西南象限呢，它的风力上是比较弱的。那另外的话要注意的是，虽然说台风其实并不是风力上来讲并不是太强，但是还是要注意它的环流呢，还是可能为我们的北台湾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另外的话，西南部地区也就是南台湾的地方呢，也是不能忽略台风北上之后，南台湾地区的雨势呢，反而会逐渐的增加。这点要请南部地区的朋友们多加的留意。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如果没有的话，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台风警报，从现况上来看，哈格比的位置呢，在花莲东方的近海，大约280公里的海面上。从移动的方向上来看它会持续的朝西北方掠过台湾东北角的近海之后呢，再往中国大陆的方向上来移动。那从强度上来看呢，哈格比台风目前呢还是一个轻度台风，而且在最近3小时呢，它的强度上是略有增强的。预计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它的强度呢还有略增强的空间，这个也请大家要特别。从现况上来看，哈格比的位置呢在花莲东方的近海，大约280公里的海面上。从移动的方向上来看它会持续的朝西北方掠过台湾东北角的近海之后呢，再往中国大陆的方向上来移动。那从强度上来看呢，哈格比台风目前呢还是一个轻度台风，而且在最近3小时呢，它的强度上是略有增强的。预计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它的强度呢还有略增强的空间，这个也请大家要特别的注意。至于警戒区域的部分呢，我们还是对北部海面以及东北部海面的航行作业船只提出预警。那除了航行作业船只的预警之外呢，我们要提醒大家长浪的部分。今天开始到5号的这一段期间呢，我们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包含绿岛、兰屿、西南沿海，包含澎湖以及马祖这些地方呢，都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再加上明天开始呢，在基隆北海岸东北角、
绿岛、兰屿以及马祖呢，有8到9级左右强阵风发生的机会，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随之增大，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降雨的现况上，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雷达回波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下午午后雷阵雨的趋势呢，已经渐渐的在减弱了。取而代之的是，台风逐渐接近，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地区呢，开始受到台风外围环流雨带的影响。另外，中南部地区的雨势呢，虽然比较明显的减小，但是受到西南风的影响，陆陆续续在中南部地区呢，还是有降雨的机会。因此，接下来的雨量呢，我们就由雨量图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可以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呢，受到台风逐渐接近的影响，可以看到北部跟南部地区的雨势呢，是陆陆续续都会有下雨的情况。到了明天白天之后，这样的状况会更加的明显。所以目前为止呢，我们就对以下的地区发出大雨特报。目前大雨特报的范围呢，包括了双北以及桃园。在南部的南高屏地区呢，也是在我们大雨特报的范围之内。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多加的留意。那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开始呢，因为适逢大潮所以在沿海地区排水是比较不容易的。那特别提醒低洼沿海地区的朋友们，在雨势比较大的时候，还是要慎防积淹水的状况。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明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背风沉降影响，在东南部地区呢是有焚风发生的几率的。那请我们东南部地区的农民朋友们一定要特别注意焚风的现象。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请问各位记者朋友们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台风的走法，我们有，对不起，我们从动态上可以看到，台风的走法是掠过西北的近海跟典型的西北台，所谓典型西北台是指在澎嘉屿跟台湾之间通过，那这样的几率上来讲的话是比较低的，而且这个台风在所谓的西南象限这边的风力是比较弱的。那如果用西北台来称呼它的话，其实怕会有过度预报的这样的看法，这样。是。明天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大概在明天的清晨开始到明天的白天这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其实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以风力上来看明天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还有绿岛、兰屿跟马祖的风力上来讲是比较强的。那比较强的风力呢，也会比较出现在沿海地区这一带。那比较内陆地区的影响上来讲是比较小的。那主要的原因也就是在台风的西南象限呢，它的风力上是比较弱的。那另外的话要注意的是虽然说台风其实并不是风力上来讲并不是太强，但是还是要注意它的环流呢，还是可能为我们的北台湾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另外的话，西南部地区也就是南台湾的地方呢，也是不能忽略台风北上之后，南台湾地区的雨势呢，反而会逐渐的增加。这点也要请南部地区的朋友们多加的留意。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如果没有的话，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谢谢大家。位置呢，在花莲东方的近海，大约280公里的海面上。从移动的方向上来看它会持续的朝西北方掠过台湾东北角的近海之后呢，再往中国大陆的方向上来移动。那从强度上来看呢，哈格比台风目前呢还是一个轻度台风，而且在最近3小时呢，它的强度上是略有增强的。预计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它的强度呢还有略有增强的空间，这个也请大家要特别的注意。至于警戒区域的部分呢，我们还是对北部海面以及东北部海面的航行作业船只提出预警。那除了航行作业船只的预警之外呢，我们要提醒大家长浪的部分。今天开始到5号的这一段期间呢，我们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
恒春半岛，包含绿岛、兰屿、西南沿海，包含澎湖以及马祖这些地方呢，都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再加上明天开始呢，在基隆北海岸、东北角、绿岛、兰屿以及马祖呢，有8到9级左右强阵风发生的机会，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随之增大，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另外，降雨的现况上，我们由雷达回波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雷达回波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下午午后雷阵雨的趋势呢，已经渐渐的在减弱了，取而代之的是台风逐渐接近，在我们的北部东半部地区呢，开始受到台风外围环流雨带的影响。另外，中南部地区的雨势呢，虽然比较明显的减小，但是受到西南风的影响，陆陆续续在中南部地区呢，还是有降雨的机会。因此，接下来的雨量呢，我们就由雨量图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可以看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呢，受到台风逐渐接近的影响，可以看到北部跟南部地区的雨势呢，是陆陆续续都会有下雨的情况。到了明天白天之后，这样的状况会更加的明显。所以目前为止呢，我们就对以下的地区发出大雨特报。目前大雨特报的范围呢，包括了双北以及桃园，在南部的南高屏地区呢，也是在我们大雨特报的范围之内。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多加的留意。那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开始呢，因为适逢大潮所以在沿海地区排水是比较不容易的。那特别提醒低洼沿海地区的朋友们，在雨势比较大的时候，还是要慎防积淹水的状况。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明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背风沉降影响，在东南部地区呢是有焚风发生的几率的。那请我们东南部地区的农民朋友们一定要特别注意焚风的现象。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请问各位记者朋友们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台风的走法，我们有，对不起，我们从动态上可以看到，台风的走法是掠过西北的近海跟典型的西北台，所谓典型西北台是指在澎嘉屿跟台湾之间通过，那这样的几率上来讲的话是比较低的，而且这个台风在所谓的西南象限这边的风力是比较弱的。那如果用西北台来称呼它的话，其实怕会有过度预报的这样的看法，这样。是。明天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大概在明天的清晨开始到明天的白天这一段时间。这段时间其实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以风力上来看明天在我们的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还有绿岛、兰屿跟马祖的风力上来讲是比较强的。那比较强的风力呢，也会比较出现在沿海地区这一带。那比较内陆地区的影响上来讲是比较小的。那主要的原因也就是在台风的西南象限呢，它的风力上是比较弱的。那另外的话要注意的是，虽然说台风其实并不是风力上来讲并不是太强，但是还是要注意它的环流呢，还是可能为我们的北台湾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另外的话，西南部地区也就是南台湾的地方呢，也是不能忽略台风北上之后，南台湾地区的雨势呢，反而会逐渐的增加。这点也要请南部地区的朋友们多加的留意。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那如果没有的话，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谢谢大家。